第二周他这个布莱克兵的任务是去找提示上的一个人，他说这个是他的胡须很好看，手里拿着一本书。还真是找对，下面有个新的提示，他说他这个人戴着一顶宽边的帽，而且抓着他自己的脸。他说这个人戴着头巾，神秘地飘在空中。他说这个人拿着木锤，头发很细。好，已经拿到了这一周的最终奖励。